原来这鬼魂生前外号叫二皮，与赵四军是同事，都在邻村北山上的煤矿当矿工。这是个私人煤矿，规模不是很大，工人也不算多，但好在老板给的工资挺高，所以还是吸引了不少像他一样的青壮年。听说云南那边又发生了大矿难，死了好多人呢。想那个干嘛？还能不能干了呀？二皮，你怎么了？半天不说话。没什么。能到这里工作的都是能吃苦的主，受累不怕，只为了多赚点钱。可二皮却不是这样。我忘了拿东西了，你们先去。这家伙平时吃喝嫖赌无一不沾，而且好吃懒做，要不是被钱逼的，他绝不会到这里来吃这碗饭。大家都了解他的为人，但是开工资又不是给自己，谁也不会多管闲事，也没人理会他。我看他懒病又犯了甭管他，咱们先下去。那天大家都准备下井了，二皮又找了个借口，独自回了工棚。其实这家伙是动了歪心眼儿，他回来是想偷工友们的钱，因为下井大多都只带工具，而钱包什么的都留在了铺位下的包里。二皮这几天被追债的债主逼得不轻，再说他本来手脚就不干净，这么干也不是头一次了。但是令他没想到的是，他的这些事儿早就被一个人给盯上了，那人就是赵四军。二皮，果然是你偷大家的钱啊！你小子长了心了吗？这钱都是大家拿命换来的，我早就看出你小子不对劲儿了。赵四军早就发现不对劲儿了。二皮平时工资并不比大家高，却经常出去赌钱。大家丢了几次钱后，他就偷偷的观察起二皮了。你他妈的少管闲事，我又没动你的。二皮一见自己的事被赵四军发现了，可吓坏了。这赵四军平时为人耿直，被他说出去自己得不到好。此时千万不能在这等他喊人，还是先跑了再说。所以平时总在每个钱包里抽出2张的二皮，索性一不做二不休，一股脑的把所有钱包都抱在了怀里冲了出去。滚开，否则别怪老子不客气。混蛋，你别跑！二皮真急了，慌不择路的冲了出去，一时间还真的把赵四军甩出去老远。混蛋，你给我停下！那都是大家的血汗钱，你别跑！倒不是二皮厉害，而是他明白，这钱是大家冒着死的危险拿命换来的，要是被抓住，不被打死才怪。你跑得了初一，跑不了15。赵四军呼呼的在后面追了20多分钟，一直没有追上他，让二皮成功的跑掉了。不过即便这样，二皮也没敢停下来，玩了命似的跑着。此时他的腿已经没有了知觉，但是他还是咬着牙闭着眼的跑着，直到跑到后山人烟稀少的山坡上，才发现赵四军没有追上来，这才稍微的放下了心。二皮终于停下了脚步，不过那时跑到了哪里他也不知道了。不过他也不害怕，这山上又不是什么原始森林，多走一会儿肯定就走出去了。重要的是自己这次弄了不少钱，大不了以后不回矿上了，有钱到哪儿活不自在呀。但是不想，正当他美滋滋的数着手里的钱时，突然脚下一空，身体就失去了平衡，向下掉了下去。原来只顾着数钱的二皮脚下踏破了一个极深的土洞，整个身体顿时陷入了7、8米深的土洞之中。这土洞只有30公分的宽度，二皮怎么挣扎都爬不出去，被困在了这狭窄的土洞之中。大概是因为二皮的叫声太大，挣扎的太厉害了，土洞上面的松软的土层逐渐的脱落下来，把二皮死死的埋在了土洞之中。就这样，二皮被活活的逼死在了这荒山的土洞之中。二皮死后，冤魂也从尸体中脱离出来，获得了自由，
本以为总算是重见天日了，却不想这土洞上不知被什么人下了封印，魂魄根本就出不去。二皮连尸体带魂魄被困在了土洞之中整整3年多。这3年中，从土洞下方不时传来阵阵煞气，弄得二皮心中的怨恨是越来越大。就在前几日，那土洞下方传来的煞气一下子变得十分强大，竟然一下把土洞上方的封印冲破了。二皮也总算是从土洞中逃了出来。二皮感觉这3年自己吸收的煞气在体内是越积越重，最后全部转化成了仇恨，这才找到赵四军，想要害死他。我就是他害死的，就要过来报仇。叶宵听了二皮的讲述，实在不知该说什么好，被他气得笑了起来。可是这一笑顿时让二皮有些毛骨悚然。原来是这样。嘴角的笑容还未收，一脚就狠狠地踢向了黑白不分的二皮。这一下确实够重，二皮的魂魄一下被踢得失去了意识。叶宵也没有再管他，一把抓着他的后脖领，双脚一弹，冲向了空中。身体到了半空，一抖身，背后便又出现了一双翅膀，急速地向着天边飞去。飞了几十里后，叶宵手一松，把二皮从半空中扔了下来，正砸在一个消瘦的人影跟前。二皮被这一摔，终于转醒了过来，可抬头一看是鬼差，顿时又被吓得瘫软的爬不起来了。而此时的叶宵也落下了，那冷冷的声音在二皮的身后响起，二皮感觉头皮都炸了起来。又给你送了一个。好，又省事儿了。你麻烦不？加入我们不更方便吗？再看看面前这个笑眯眯却给人无比恐怖感觉的鬼差，二皮想再次死过去的心都有了。天天唠叨，你不嫌麻烦吗？面对鬼差的话，叶宵没有半点表示，酷酷的一转身走了。看着叶宵远去的背影，那鬼差一阵的跺脚，这家伙怎么还是这么讨厌呢？叶宵飞走，其实还是有个不得不去的地方。他想起二皮说的那个土洞，这让他总是有些不好的预感，于是便依着二皮的描述来到了那个土坡，别说还真的让他找到了。刚一靠近，叶宵就感觉这土洞之中有股强烈的煞气冲出，于是他一缩身便钻了下去，想看个究竟。这一看却让叶宵发现了一个十分可怕的秘密，而这个秘密关系到陈老狗此次大破妖王墓的成功与否。叶宵心中焦急，身体一窜就冲上了半空。